跟你说，顺风，其实王丽丽那个人挺好的，就是脾气不好，你知道吗？性格比较强，比较爱面子。我跟你说，情况是这样的啊，她跟她老公结婚这么多年啊，俩人一直没有要上孩子，对呀、啊，心里面本来就不痛快，这不养了一条大狼狗吗？就把这条狼狗当成自己的儿子养。你说怎么那么怪？这个狼狗啊，别人谁都不咬，啊、专咬她老公。俩人就为这个狗的事可没少吵架啊。后来吵着吵着是越吵越厉害啊。她老公就跟她说了：“你是要狗啊，还是要我呀？”对呀。后来王丽丽跟她老公摊牌了啊，说这么着吧，一是狗留下你走，二是你走狗留下。两条一样啊，我听着都是狗留下呀、啊、可不嘛，把老公给气走了，俩人这就分居了，明白了吧？哦，不是，他家里闹闹去呗，他干嘛那么恨你啊？他那么大一条狼狗、啊、往外边一溜，那街坊邻居能干呐？是啊，我就找他去了啊。我说不行啊，咱这个小区不能养大型犬。是啊，国家是有规定的，有规定啊，你必须弄走啊。后来我就逼着他呀，把这个狗啊放到他老公家去了。他、啊、老公住郊区，那儿能养大型犬？就为这个事儿，你知道吧？弄狗那天拿着勺子，差点没把我脑袋给我开了，见着我就跟仇人似的。这我就明白了，他这是恨你了，他是要报复你，你更不能回家了。干嘛了？听着。那个王丽丽走了是吧？没有，还没走呢。我问你啊，你是不是惹祸了？没有啊。还没有，王丽丽在咱家呢，你干嘛往他们家窗户上装一探头啊你？哎呀，寻思什么事儿呢？这个我跟顺风都已经说过了，情况是这样，他呀说有人晚上偷窥他，我们就装个探头，想发现这个偷窥者。哎呀，你做的确实是对啊，可是王丽丽不这么认为啊，说你偷窥的，还说你是流氓。哟，升级了啊！你怎么还胡说八道呢？不行，我得找他去。哎呀，你就别去了，在这儿待着吧。他什么时候走，咱什么时候回家。咱惹不起，咱躲得起。是，你说这叫什么事儿？哎，哎，赏月呢？啊，月，赵刚子，我跟你没。丽丽丽丽丽我丽丽丽丽哎哎对别哎呦过了都要初一过不了十五今天就是十五不是我跟你说王丽丽我可没躲你你没躲我你没躲我你们全家都躲到院子里来了啊来吧说说咱俩的事儿你俩有啥事儿啊对是他无情的把我的儿子从我身边弄走你儿子啊对对对就是他养那条大狼狗啊是他无私的把我的隐私给公布于天下啥意思啊哎呀他不是装了个探头吗你、啊、不是王丽丽装探头那不是为你的事儿吗你不是说有人偷窥吗我们就是找这个偷窥的人就是还没找到呢哈哈哈你装的探头挺有成果呀没什么成果呀、啊、我已经到咱们的物业 啊查看着这三天探头的记录这个偷窥者抓住了抓住了谁谁呀、啊、就是他不是我说丽丽啊这可不敢胡说咱得有证据啊对你不能胡说呀证据铁证我每天九点半是我洗澡的时间这个时候他准是在我的窗户外头溜达来溜达去第二天九点半正是我洗澡的时间这时候呢准在我的窗户外头溜达来溜达去不是你还是谁哎你哎等会儿等会儿我问问他你别急啊你过来他什么时间洗澡你怎么掌握的这么清楚情况是这个样啊我哪知道他什么时候洗澡啊不是怎么这么准呢九点半你就在那儿出现了这不赶巧吗我们就是九点半巡逻吗你是知道的、哎呀说鬼话骗谁呢我现在的探头都是高清闹不好还是3D 的呢我告诉你丽丽啊你知道吗啊在自己家里啊在自己的卫生间里是我们是非常开放的是都这样当然
全看着啊。我问你，你看了没有？我看什么？我那墙那么高，我哪儿看见？我没看，我也没看着啊。我跟他说，你坐着。丽丽啊，丽丽，你可能真是误会我大姐夫了。我大姐夫这个人，他就不是那样的人。哎呀，你可能不太了解，街坊邻居都了解呀、啊，是不是？街坊邻居，我大姐夫就是个傻子。谁是傻子？是不是个傻子？他的心眼直，他不会那些个乱七八糟的。他装这个探头啊，他就是为了抓偷窥者。他是关心你。对呀，你看我跟刚子吃完饭呀、啊，每天9点半刚子陪我看电视。你说为了关心你，把我都给牺牲了。你也说两句，这不是为了关心你吗？啊，你心里有我呀？怎么没有啊？这两天我想的就是你的事儿。啊，要是这么回事的话，你早告诉我呀。现在都是21世纪了，有爱是要大声的说出来的。我也知道现在很多夫妻啊，生活时间久了，爱情就会变成亲情。你是不是把她当成你妹妹了？哎呀，没你的事儿。刚子，我现在对你，对我所做的一切瞬间合理化了。你想尽一切办法把我的儿子从我身边弄走，你不就想让我属于你一个人吗？你想尽办法在我的窗户外边安上探头，你不就想无时无刻地看见我吗？哎，监视器里你看还看不够，还要到现场来看看真人秀。行了，你就是可着我一个人问吧。来，你坐着，有什么事你说吧。我问你管用吗？我问的都是生孩子的事儿，你生过孩子吗？顺风啊，那当年你大姐怀孕的时候，不是都是我一手操办，我在那伺候吗？什么事儿我都知道。你说吧，什么事儿？对对对，啊，忘了。顺风啊，姐夫得说你两句啊。你现在精神不是很正常啊？你这嘀嘀咕咕的，这哪行行啊？我跟你说，顺风，我不瞒你啊，就你都影响我了，我现在都看什么都怀疑。不是，大姐夫，我是有原因的。什么原因呢？前两天我不是带着我媳妇儿去医院做孕检吗？啊，排队啊，前面有一对小夫妻，也是做孕检的，人家先进去的，他媳妇儿出来的时候，大夫说他媳妇儿没有胎心，他老公一听坐地下就哭了，我跟着也哭了，我害怕。顺风啊，啊，你别怕啊！你看二米都检查过了啊，各项指标都很正常。对对对对，你得相信科学呀、啊，对不对？对对对，你不能那么嘀咕。你看前两天二米打了个喷嚏，啊、好家伙，你就急了。你说这孩子要流产，不是？我是怕打喷嚏真的能流产呢。二米不是没事儿吗？他很健康，他怎么会流产呢？还有前两天你买个听诊器啊，我说你买听诊器干啥呀？啊，你说你要听听孩子的胎心。对呀、啊、对呀、啊。结果听了半天你急眼了，你说孩子没有胎心，然后就打120，医生来了说啥呀？真是没有胎心呢、啊，2个月才怀孕，你能听到胎心吗？人家医生说啥？说孩子的心脏很正常，说你不太正常。没事儿啊，顺风，对，总得有点理由不是吗？对不 对？大夫还让我长点心呢。不对不对，我媳妇儿跟其他孕妇还是不一样啊！你就拿吃饭来说吧，前两天啊，她说她爱吃酸的，你说奇怪不奇怪？她爱吃酸的，爱吃酸的不是很正常吗？酸儿辣女，没准你怀的是个儿子。可没过多长时间，她说她又吃辣的了，你说那也很正常嘛？她有的时候就这么颠倒，辣的这就是女儿呗，对吧？女儿多好啊，爸爸的贴心小棉袄。啊，不是，那今天早上他哭着喊着让我给他买酸辣粉儿。酸辣粉怎么了？万一生个不男不女的玩意儿，我可怎么整？哎呀，顺风，你气死我了！你啊，你怎么会这么想呢？那万一那二米要是怀了个龙凤胎呢？哎，对不对？
哎，有可能是龙凤胎啊。对呀、啊。哎呦，大姐夫，那我可就完美了。行了，哎呦，顺风啊，别这么嘀嘀咕咕的了、哎，好不好？好，谢谢你，大姐夫啊。哎呀，这一家人，你客气啥呀？这我心里就舒服了。行了，那行了啊，那耽误你睡觉了。哎呀，没事没事啊，别再嘀咕了，弄得我都嘀咕了。好的好的，睡觉好吧，睡吧睡吧啊。算了，啊，我别回屋睡了啊，我一回去再把二美丽折腾醒了，啊，我就在这儿睡吧。不是，你这儿哪行啊？你这我给你这样，我把行军床给你扛出来。哎呦我的妈，睡得还挺快。行了，我也赶紧回去睡觉吧。媳妇儿啊，我都已经四十多岁了，这孩子你可一定得给我保住啊！这孩子要是掉了，我就再也没有机会了。哎呀，也难怪他，街坊邻居。一直想要孩子，好不容易有了，他紧张啊，是不是？哎呀，没事儿，孩子一定会好。你能不能对我温柔点儿啊？要不真的，你想去哪儿我陪你。去哪儿？去哪儿？我也没想好呢。嗯，这不我有一高中同学现在搞旅游呢吗、嗯？我让他为我定制了一套旅游计划，马上就给我送过来了。关你什么事儿啊？你赶紧给我回家。哎，那我就更不能走了。我得听听他的计划，如果他的计划没有我的计划好，你就跟我去农家院，完事我还能当你助理，还能拿个拎包啥的。瞅你贱样，行吧，嗯，这样啊，等会儿他来了，你不许多嘴，不许不说话，妥妥必须放心吧。小米粒香吗？小米粒儿，好久不见，老同学，老同学，好久不见，好久不见。哎，看见没？人家这才叫太阳的后裔呢，你那叫后裔的太阳。啥意思？啥意思啊？就是你被后裔给射下来了，脸先着的地，摔老惨了。啊！老同学还是那么幽默。你还是那么高。你还那么有劲儿，你。老同学。哎，老同学。你说你有。哎呀，好久不见了。对了，对。特别香。咱俩也挺长时间没见面了，是吧？哎呀，什么玩意儿是吧？那什么？这谁呀、啊？这是？我帮你介绍了，这我家邻居王小倩。王小倩。啊。果然够欠。谢夸奖。啊，不客气。正式自我介绍一下，我姓刘，叫刘纯纯。哎，你说你叫啥？刘纯纯啊。对，他叫刘纯纯，这名萌吧。小米粒儿，不是我说你啊，你身边的朋友能不能聪明点儿、啊？不，这位兄弟，你可能误会了，我的这个蠢是蠢蠢欲动的蠢。他俩是一个蠢。什么？啊！不要在意这些细节，是不是啊？啊！哎，刚才咱聊什么了？刚才好久不见，好久不见，好久不见。坐坐坐坐，坐坐坐坐坐。哎呀！哎，老同学啊，啊，你说上学那会儿就咱俩关系最好，是不是？对呀，咱俩总在一块玩游戏，总在一块玩。对，那时候哈、啊，我记得你特别爷们儿。对、哦，还是爷们儿。你呀、啊，就跟小姑娘，人家长得老高了。哎呀，是。哎，那时候咱俩最爱玩的游戏叫啥来着？过家家吗？对，过家家。过家家。对，那时候啊，你总演爸，我总演妈。对，你演妈。对了，咱俩还有一个同学。叫什么来着？就算不到那个王强，王强，王强啊！王强，哎呀，咱俩儿子是啊，大脑瓜子老大了，啥玩意儿？对，我就儿子呀，你说跟他长得挺像的啊！没想到这么小的一个班，还有这么一个凄美的故事呢。那呗，顺风，媳妇儿，我爱你，我也爱你。这孩子干啥呀？不是，你俩是不是两口子？是啊，那怕啥呀？接着抱，
对呀、啊，对呀、啊，两口子怕啥呀？就是、啊，对呀、啊，家人们别忘了加入我的粉丝群，下播以后跟你们一起玩微乐家乡游戏，亲友娱乐就用微乐。对对对，而且还免房卡、免下载，地道的家乡玩法，对，咱们下播一起玩啊！耶、接下来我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今天的这身穿搭。哎呦，二姐。啊、你先帮我录一下，行，对对对，录一下，录一下，来，那个、啊、准备好了吗？好了，好了。你们看啊、嗯、我今天的这身穿搭呢虽然不是很贵，哎，但很好看，是吧？你们看我这小衣服漂亮，你们再看我这牛仔裤漂亮，你们再看我这小包漂亮。钱顺风来吧，刚才我这个独一无二，他那个独二无三是咋来的？宝宝们，再见！处理一点家庭矛盾啊，小米粒啊，你这包哪来的啊？买的呗。二姐，嗯，咱俩包一样的。嗯，那你刚才说什么独二无三是？哦，我明白了。二姐夫，你又讲故事了吧？对，而且还是一个非常凄美的故事，差点给我干落泪了。来吧，钱顺风，接着讲吧。其实这个故事非常……你别扯那没有用的，你就从赛克罗什么92岁，这边打点滴，这边缝包，我这毒液打你咋回事？这个塞帕罗先生打完了吊瓶以后，病好了。哎呀，哎，他病好了，哎，他病好，从病床上起来以后。他发现做完了这个包他剩了一块皮子，于是他就想做一双皮鞋，但是当他做完了一只的时候，他发现再做另一只皮子不够了，于是他又决定把这只皮鞋拆了又做了一个包。哎呀，那我俩谁的包是用鞋做的？你这个不信你闻闻。哎，凭什么就是我的呀？不是你就是你，我跟你说啊，我这人最不喜欢的就跟别人一样的，一点都没个性。再说了，二姐啊，嗯，你说你都两个孩子的妈妈了，我要跟你背同款包，那我这不成妈妈包了吗？一点都不适合我，送你了。哎，你给我站着！